70后小伙花20万拿下被车主荒废已久的酷路泽大 V 八，看着满身泥土就知道这台无数70后、80后眼中的神车已经吃了很久的灰。看着车身的腻子，有没有你们女朋友的粉底厚？外观各处也是破破烂烂。看我们如何帮小伙将它重回巅峰，拆个干净。拆下原车发臭的隔音棉，老车的异味来源多数都在这上面，还有底板上的指正胶，这次全部清理干净，全部铲掉，清理干净。车壳底盘分离，满满一底盘土特产，这该有多少斤？胶套也老化生锈了，先把底盘清洗干净。拆解发动机，拆解完成，所有配件下锅清洗。看了这么多次视频，你们也会装了吧？下面正片开始，不会的好好看，你也能轻松大修发动机。
发动机组装完成，来看底盘进行拆解。所有底盘件拆解完成，锈烂的制作维修，大梁激光除锈，重新喷涂金刚漆防腐，螺栓喷砂翻新，所有翻新好的底盘件、易损件和胶套全部更换，咱一块来组装吧，恢复准新车。翻新前后对比，这样的效果可以给几分？最后的车壳部分，全车都要打磨一遍，开始全车喷漆。全车喷漆完成，发动机底盘、车壳整体结合回装。第一次启动，发动机完美运行，清洗地毯，抽出水分进行晾晒，全车内饰重新包覆。内饰塑料件喷漆改色，最后回装内饰。20天时间，一台满身泥土的酷路泽迎来重生。一起来看最终效果。Oh, your love, it got me higher than
哦。